饭店。韩迪护照，洗袜，我是陈小春。陈小春，这边脑壳裂，应该需要调不调。韩迪护照，还是啊，我还想对你较无礼啊。陈小春，救我！我都是来救你的，起码你什么代志都免做，配合我就好。陪陪喝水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去便所处理一下。这我来处理啦，你先去报应啊。我来带你出去。我来，我来，来，一二三，一。真是啊，我来塞车，你来后边，紧嘞，上车。周先生，你有人抓走啊？谁个抓走的啊？你知影，拄才有停电，阿廖啊，阮就发现周先生无去啊。系啊，安迪若是离开家，一定会把我对下药的代志全部拢压压出来，到时对我就惨。我骨真正离开的，五分钟以前，安迪坐在轮椅顶面，方辉应该无这么紧就家己绑走，通知警卫，把停车场所有的窗户口全部拢给我砸落来。你要报警？好。周先生，警察来啊！你紧甲警察讲你有关的代志。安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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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安迪！你刚才我听到红绑票，我好像刚想到我家去啊。想报警的，公家有绑票的。警察先生。你两个人就是绑匪，你跟我先生抓起来，你竟然会抓走？我不是绑匪哦，我警察先生，这一切拢是误会，我愿意对你回去，把一切的代志拢讲清楚。这位就是受害者，跟阮回去做笔录。安妮，你不用惊，我会给你对条条，我会保护你。警察先生。代志就是我拄只所讲的安尼，做安迪，确实是去给容易下药啊，关伫个疗养院，我是去甲救的。警察先生，你莫听伊都胡白讲，就是伊超过伊甲我先生绑走，好加载，我大哥拢有去看我的先生，啊，若无我可能就永远失去伊啊。重点的，重点的。不是讲有绑票诶，啊，因是哦，因认为就是盛发集团做案底绑票案的嫌疑犯。盛发集团做案底，我本来甲老孙讲哦，是做真诶绑票案，是袂到即个话做案底去落绑票。
江的，你先看一下，这是报案人的资料。你是郭世炎的查某囝？是，这位是我的先生周安迪。想袂到，早起才请郭世炎来饮茶，今麦就随便处理因查某囝甲周信忠后生的绑票案，敢袂想过拄好啊？小啊，小啊，拜托紫薇，叫我离开疗养院。伊甲我饲药啊，甲我关伫疗养院内面，我要告伊。我是你的太太，我要保护你。就有可能有其他的强犯已经走去啊，袂当放伊走。好啊，卖阁讲啊。我要怎办案？敢需要恁来加薪吗？今摆已经错失，甲祖安迪救走的机会。以后若是搁要搁救，高艾伦绝对会更加提防。那安尼不如我着留伫遮，甲剑去说服，再搁想其他的办法，甲左安迪救出去。来，加油啊！情绪无稳定的人是你，气消人则是你。加油啊！气消的人是你。紫薇袂当为着你的青苔，还袂应该你坐我后就危险的啦！你不要烦躁，我去叫护士。好啊，赶紧走！就危险了，你坐我后座。好啊，我可以接住你。再换你。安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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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现在怎乖乖？让你不搞乱七八糟。虽然即摆阮四爷吵已经毙命啊，啊，不过小春甲紫薇哦，我嘛足熟诶，因是无可能会绑票安迪副总诶，而且安迪副总嘛毋是一个胡白乱讲话，啊是甲人陷害诶人诶。护理，你敢真正甲安迪副总关伫遮？啊，嘛毋是袂用的啊！啊，至少啊，我知影原因，我毋才知影要安怎甲你斗相共啊。美妍，我真正就希望安迪会当健康甲我做伙，啊，毋过拢是迄个李东宇害，若是因为小太毋肯放手。安迪跟我可能会去笑，那你是安怎？安迪副总会讲你家己饲药啊？美妍，嗯，黄玉生跟高文宇离婚了，伊是不是日子过啊足艰苦的？无想要好好过日子啊？护理，你哪会知影？我跟伊讲话哦，伊拢无爱插我。你敢知影？这是忧郁症的前兆。安迪伊要发病之前，伊嘛是安尼。你一定要加注意，你敢知道？啊？玉生应该是袂变到安尼啊。艾伦，我拜托，不是，是我恐惧症。你敢不能撤销对紫薇的告诉？
伊真正是一个足善良的人。我想这代志一定有啥误会，伊无可能做这种代志。我哪知讲伊后摆阁会有啥物代志？我是无可能摕安迪的性命来讲耍笑。我会当用我的能力来做担保，紫薇一定是清白的。事实就摆在眼前，你啥做一定爱我帮伊刷？阿伯，紫薇是江小姐的后生啊。江小姐是高家文情人，我相信你嘛不愿意看到伊的后生去用关着吧。艾伦为特别入去盛发集团，用真侪手段。安迪即卖一直倒伫个疗养院，袂当清醒，应该嘛甲艾伦有关系。若是继续伊安尼舞落去，个代志闹大。周胜强若是去怀疑，安尼代志颠倒麻烦。艾伦，爸爸知影你真爱安迪。不过你这边啊，敢袂当看到爸爸的面子上，就听恁姐夫的话，莫为难爸爸的温情人啊。好啦，我这次就帮你刷。阿伯，多谢你。我是兴江小姐的温情，我拿你的面子哦，分量也无够的。是，我知。艾伦，今日当麻烦你连麦卡一下电话去警察局，把代志哦说明个清楚，好指挥当赶紧等下。你哦，若是要甲我斗相共，你爱先甲病人还阁家属讲好势，万得真匆忙就甲人带走，法律是做严格。恁哦，等于是把生杀大权交别人，安尼对家己做不利。我知影，多谢王检的提醒，啊，我嘛会甲紫薇哦讲好清楚的。那恁我先来走。青木先生，啊，你哪会来？是安怎你会甲阮斗相共？你敢毋是高艾伦的姐夫？对我来讲，紫薇比艾伦加重要太侪。妈，我没事啦，失礼啦，让你烦恼。慧心失礼啦，哦，害你哦差一点仔，搁陪紫薇要互拘留。紫薇，啊，你哪会带慧心去做遐尔危险的代志啊？啊，万不离慧心真正出代志啊，咱是要安怎甲伊爸爸妈妈交代啦？伊阿姨，无要紧啊，是我家己爱哭爱对咯。青木先生，啊，恁哪会嘛来遮？啊，小春拄则嘛在问啦，是我甲青木先生讲，拜托伊来斗相共的啦。啊，这不通知我去找艾伦，请伊推销歌手啦。无怪哦，我拄则搁想讲，伊坚持要告阮的时阵，迄看起来袂输要甲阮食掉呢，哪有可能向向会错告？青木先生。多谢你。哦，别，阿姨，对我永远拢卖讲多谢。这哪会用的啦？青木先生，不管怎你是外人，我一定要甲你说多谢。多谢你甲阮斗相共，以后上野上城计划案，我一定会好好做，我一定伫个工课上汇报你。好。妈，安尼咱先来等啊。哦，恁先等起啦。我甲青木先生还阁有几句话要讲。我甲詹世豪为疗养院倒转来啊，恁到迄边状况安怎？好啦，那安尼，我先来转啊。青木先生，你讲我请你吃饭。好。